定不起，不信有用，树立的一通明不。紫色的虐者怀破梦，金吾王孪生双子，生性桀骜难驯，全身散发邪佞气质，一身紫色华贵装扮以及华丽的呼雷琴，更显其贵气不凡。眼前那根勾起救灾心的情绪，日啊日啊日，唤声声母亲，怀破梦都不形如龙月。今生书写，日日迄类，叶武王最后，无非是希望他去相助，平安等待你，母亲。对于母亲的思念以及母仇的执念，怀破梦从不掩饰。面对自幼分离、成长后有着截然不同目标与想法的孪生兄弟苏十二，亦明白地透露出他不甘屈于人下的自信从容。你可知你比我幸运了许多，只随你要一副亲兄出轨，而我却什么拢无。为庆幸的是，我不将修家当作报恩的对象。兄弟，你不是我，无法理解当他人看到你的时候，眼神总是放得忽远忽远的心胸，一种存在也不如不存在的感觉。比较新的人，当初无声，由于性急忙碌，父亲为用，但在目的不遂之后，又刻意以一法作妖，父亲过度，让咱之母亲即使不能与父亲见上一面。小弟，口舌之快，只是一时。结果如何才是修养？在这段修行中，最后目标务必一一突破。这条一地是当初目标坚实之处，现在上车时候到了，要为人交代吗？为公司一人，文艺俘虏。用麦动作做魔棍，对我用环波之术。借由魔城的帮助，怀破梦成功手刃仇敌，富有心机手段，更凸显出他个性中的骄傲狂霸。怀破梦出世四贤之力，琴响天地动，使得月升明鸾，半壁崩毁。古雷行尊，凌乱之妖，无事为何？今有争夺凌乱之机。万木从一气，顶至英灵，凌乱推进去，故为魔魂。主人，四条四龙之手。用电音破土而出，以杀气凌厉，为破风惊人一点。好，面对突来的杀手，贪欲无畏，清波琴弦，霎时雷电冲击，敌手丧命，再度震撼凌乱。随着他的野心，应天王朝成立，怀破梦拜邹山齐为亚父，在他协助下，成就皇朝霸业，成为天下共皇。紫色的城主，天海麒麟星。魔吞十二宫的麒麟宫代表，亦是魔吞不动城之城主，为人自信冷静，善于谋计，乃魔吞不动城的统筹者。连带麒麟面具，身披华丽的紫色战袍，
表现出神秘感以及身为城主的高贵地位。哦，黑箱急进门，创一只双将之力，顽强全武，一人生全身硬气，一臂之胜，威极之招。随风行波，雄浑雄劲；随风行波，只见创世将逐刀追风，以身法再行极速之道。王强威武，哦。满腔鬼舞，当今武技之将，竟是比武可比。哦，我利用满腔鬼舞，却是追风行波，真好。追风行波，但是过激动心，却是半活转魂不换，出奇制胜。满枪，哦，行就，哦，都给你进魂，用魂应敌。欢迎我将啊，欢迎飞行之中，创世将之时，能将雄风。其武学招路多变，深不可测，行事手腕高超，雷厉风行。而他的真实身份，便是清香白莲素还真。之后，素还真重生为谢风笛，却有了千日之望，暂替麒麟星之位的一线生寻来，期望他回归。不动城外，谢风笛身穿象征麒麟星的面具与战袍，与十二宫之人对战。哦，心的爽，击波打工，随风顺行。随风行波，融合八卦秘中波，你究竟是谁？哈，您看我是谁？战中，双方对彼此心有所感。果然，面具之下的脸孔与那熟悉感，是昔日挚友的回归，也是他们之间不可取代的信任。之后，谢风笛接掌城主之位，继续谋策武林大局。